今天又是他妈两连胜的一天，在这样一个普天同庆的日子里，詹姆斯再次打出了39岁老将所不该有的逆天状态。今天他的双手冒火，根本停不下来，首节一上来便是六投五中，狂砍12分一板一助攻，结果只打了7分钟，手感正热的时候被哈姆换了下来。当时我正想骂人，结果湖人众将没有因为老詹的下场就停下前进的脚步，依然是进攻如潮。拉塞尔频频妙传，浓眉频频得分，我悬着的心又放了下去。然后第二节一上来，詹姆斯继续狂飙，单节又是5投3中，砍下7分一板三助攻，半场完成 4.75 库的壮举，打得老鹰溃不成军，领先整整14分进入下半场。正常来讲，第三节该是湖人浪的时候，本赛季已经多次半场领先，三节浪完，结果今天湖人队一反常态，依然是猛冲猛打。可能是对面的杰伦约翰逊多次暴扣激发了湖人的斗志，第三节湖人的进攻变得更加锐不可当，浓眉拉塞尔小李八春，人人上场都是火力全开。于是詹姆斯切换辅助模式，开始专注于传球篮板以及防守，这便是全能超巨的本色，与只会利用移动长城外线远投的体系明珠有着本质的差别。于是专注于辅助的詹姆斯再次带领湖人单节赢了老鹰11分，三节打完，湖人的领先幅度已经到了25分，整个第四节都沦为了垃圾时间。于是湖人的主力没有像斯蒂芬一样见缝刷分，在老鹰换下主力以后，自己这边也是礼尚往来，光速浅上替补。最终在仅仅出战28分39秒的情况下，詹姆斯便14投10中，狂砍25分7板10助攻，全能表现闪耀全场，带领湖人完成了一场31分的大胜仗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今天老大的转世灵童克里斯蒂表现也是相当出色，不仅在比赛之中上演精彩的暴扣，还在左侧底角命中了两记三分。若是能够维持这样的表现，想必能一定程度上撤返旧金山的洛杉矶移民。紫金的辉煌由浓眉和詹姆斯撑起，老大的记忆和情怀由转世灵童克里斯蒂传承，这样的湖人难道还不值得你们浪子回头吗？It's been a long day without you, my friend. And I'll tell you all about it when I see you again.